叫天去。我不要做你的兄弟，我要做你的狗。好，动物怎么叫呀？跳蚤。跳蚤它哪会叫啊？咱说，动物怎么叫呀？羊驼。喂，动物怎么叫呀？蚯蚓。蚯蚓。你就不能给我整点带声带的动物啊？这把来个声带大的，来。动物怎么叫呀？河马。河马。